欢迎继续回到《环宇全世界》，我们继续来看的是俄罗斯的军机最近飞到了美国的领土，怎么回事？哈，这个北美防空司令部他们最新证实说呢，他们有派出战机紧急升空，为的就是要拦截在阿拉斯加附近飞行的4架俄罗斯的战机，其中呢，这俄军的这个军机包括2架图95远程战略轰炸机，还有2架苏35。美方则是出动了E3预警机，还有F-16战机进行有效识别跟拦截的行动。那么先前呢，其实俄罗斯这边也派出了不管是有人机或者是无人机，就是飞进了北约成员国的领空，像是爱沙尼亚啦、波兰啦、罗马尼亚，还有丹麦这些国家。当然呢，这也使得欧洲的外交官非常生气，发出警告说，只要俄罗斯的军机再次的飞进来，北约就要把他们击落。但是俄罗斯驻法国大使也直接很强硬的回呛说：“你敢把我们的军机打下来，就等于是对俄罗斯宣战。”话都说得很狠啊，但是我想问大使啊，怎么看啊？俄罗斯因为最近很多的分析是，他干嘛在这个时候增加这样的一些军事上的压力？是不是有一个特别的意图？您觉得？其实我觉得这个俄罗斯的军机飞入到阿拉斯加的美国的防空识别区就我的了解，从上一个世纪冷战开始到现在，几乎常常发生，就在飞了。那现在突然被炒出来，我觉得背后一定有政治原因。是因为最近被俄罗斯的无人机被指控进入到波兰19台，对，然后也进入到了这个罗马尼亚1台，对。然后又说俄罗斯的军机飞到爱沙尼亚的领空，是领空很严重那你说无人机飞到人家境内，现在俄罗斯就是死不承认。俄罗斯说我不是我的，那个我们成立联合调查小组，我们去探看。这个画风报道又一转说，会不会是这个乌克兰波兰或者北约国家为了要提升对于俄罗斯的这个自导自演，这是不是我说的？媒体说的媒体在报道，所以这有点罗生门。可是这一次俄罗斯的军机发现在阿拉斯加的航空识别区国际法上一点问题都没有。我跟你讲，俄罗斯的军机有被击落过，俄罗斯的飞机军机在差不多10年前，在土耳其的上空，因为土耳其说你飞入我领空。一枚飞弹就把它打下来了，所以飞到领空事情才大。你飞入领空，你就是没错，别人就可以击下来。那领空是什么？领空是距离你领海以上就是。也就进到了我的领土了。对，那你就有权把它击落。这个是没有那你飞到航空识别区，国际法上没有给航空识别区任何的这个法律地位，所以呢，它飞到航空识别区，那你飞得带近，那你要看它有没有进领空。你知道当时俄罗斯飞机在那个所谓的这个被飞入土耳其领空的时候中国大陆帮俄罗斯说话，你知道？他说那一篇文章写的那个真的很国际法念得很通的专家写，他说你很难判定他有没有飞入领空，为什么？他说地上面的这一条线都不是直的，他的所谓的他的这个疆域线随着地形走，随着河走，随着山的最顶走，所以它是弯弯曲曲的。对，所以它2个山岭之间可能差到5海里。这认定的问题了。所以你的飞机不可能连着这个领空这样飞，它飞机就是这样直线飞去。所以他说这个判断是有问题的。可是当时也是鄂尔端一个性命就把它打下来。你知道那个飞行员的遗骸被送回俄罗斯的时候，普丁就低着头去迎那个遗骸，俄罗斯都没有吭气，也没有报复，所以不会引起战争的。这个东西要争论的。那这一次我觉得就是说，俄罗斯今天飞到美国的家门口，我觉得就要看你的军事单位要不要把它做一个新闻而已。那我认为在军事上并没有那么严重。对，那他绝对会去拦截跟识别。那你如果说你把你的识别器关掉的话，那这别人不允许。所以国际上其实要针对事件去表态，而且你要表现出一个比较强势的态度不管是欧洲这边也好，就是北约，还有包括俄罗斯也是一样那最近当然我补充一下，我认为，川普总统他不支持北约国家击落俄罗斯的战机，川普不支持，他不支持。假设俄罗斯战机飞进波兰的领空，
30秒、1分钟，川普真的会认为这是小事情。不要因为这个动作开战。对，而且不要牵涉到是北约都要加入了。我觉得川普会非常拉进去。而且我真的认为川普的态度对这件事情是真的是小事情，不要因为俄罗斯战机飞进你的领空30秒而疯狂了。好，那你怎么看川普最近他讲了一番话哈？大家觉得说他的态度是不是180度的大转变啊？特别对于俄乌的局势啊，我们要说的就是呢，他因为之前暗示说。泽连斯基啊，赶快为了要结束这个俄乌战争哈，要先停火呢，你应该放弃领土这样的态度。可是最近呢，又听到川普他说呢，乌克兰有能力赢回所有的失土，当然这是在欧洲的协助之下。好，这个发夹弯，连乌克兰的总统泽连斯基听到就觉得 I'm so surprised， 这个真的非常惊讶。川普总统说这句话真的引起大家。你觉得他为什么要这样说呢？其实我也是觉得，就有点像我们刚才讨论到西岸问题一样，很多人对川普的说法是误会。我觉得川普的意思是这样，我没有什么误会。我觉得川普的意思是，两方乌克兰跟俄罗斯如果继续打，再打5年了，那或许过5年，到时候俄罗斯没那么强，不管是经济、人力问题都会继续增加了，所以或许过一阵子，俄罗斯的战争能力不如今天那么强，我觉得他是这个意思。但是川普总统他并没有说我要开给泽连斯基乌克兰一个绿灯，发动一个大型反击动作，他并没有说，而且他没有说我开这个绿灯还会给你武器来打，他根本没有这样说。所以我觉得大家都要 calm down 一下，他真的是完全没有支持乌克兰发动一个反击的动作。好 ，Russ， 那你怎么看啊？我们荧幕上面右边这边，波兰总理他警告，他说呢，其实川普这么说是因为要转向这个，实际上呢，美国其实将会减少参与在俄乌这边的，不管是努力也好，是这个实际的，不管你说这个军援也好哈，是要把结束战争的责任直接转嫁给欧洲，就直接甩锅给欧洲呢？川普想法本来就是这样，这个是我们没有误会的嘛？一直都，川普一直说这个是欧洲人要负责，对不对？对，不管是维和部队或援助乌克兰，不管是援助现金、援助武器等等，川普一直以来说就是欧洲人要负责。所以就算没有因此而拿到这个诺贝尔和平奖也无所谓。我只能说，如果川普真的会当这个调停人的话，或者说俄乌战争的调停人，那不得不给他和平奖，真的。OK， 好。所以现在看到我们要拉回到这个，实际上现在两军都还持续在交战嘛，哈。那战场上这个最新的数据是说呢，今年5月以来啊，俄罗斯军队每个月仍然持续攻占好几百平方公里的乌克兰土地，而且呢，克里姆林宫的发言人也特别强硬的表态，他们说呢，俄军正在所有乌克兰前线不断的持续推进哈。那针对乌克兰来攻击这个俄罗斯的炼油厂啊，确实造成了不小的影响跟损失啊，所以俄罗斯也宣布要对柴油出口来实施部分的禁令，这个有效期限到今年的年底，而且会延长现行的汽油出口禁令。当然，这个禁令也导致了全球的柴油价格立刻就应声上涨哈。所以现在秉佑觉得，美方跟俄方，我们就讲美俄好了哈，这个他们是在搞什么战略模糊吗？你觉得？川普一直都是希望战略模糊了，但是当然在这个乌克兰这件事情上，他的态度是很清楚，就是这个就是欧洲自己的责任嘛，所以他介入越来越少。但至于我觉得刚刚讲到，就是其实从乌克兰战争开打到现在，我觉得大家都已经看得出来他们失老兵疲的这个现象。我最近看到一张照片，就是乌克兰在持续征兵的内容里面的这个成员的年纪越来越偏高了。当然，年轻男性参与前线的这个情况会越来越下降。这个是刚刚主持人提到，就是说，为什么大概俄罗斯还是有持续的推进这个情形，是因为毕竟俄罗斯还是人口大国。对，那双方在科技的这个水平上已经在差不多的水准的时候，就是其实战争消耗的速度非常非常快。大家已经没有特别有什么优势的话，到最后其实进到消耗的阶段，当然就是比资源。这种传统的资源，譬如说在能源的这些打击上等等之类，我是认为俄罗斯他去做出这个禁令的影响，并很难去对乌克兰有很大的这种所谓的压力的原因，是因为我刚才特地去查了一下，我觉得台湾自己本身
大家所有在买这个所谓的石油的来源，基本上都期货了哈，也就是这个禁令的发生，大概会发生在比较后面的时间，那中间会有很多调节的调度的机会，所以就目前整个国际舆论上还是比较同情乌克兰的情形之下，我觉得这个对乌克兰不会有太大压力，反而是刚刚川普讲的这件事情上，是不是又要让欧洲赶快去思考，就是说我们要怎么去支持乌克兰结束战争这个部分，我觉得川普可能已经开始去慢慢要摆脱这个事情了，因为前面他动作非常非常大，说啊我要来怎么样解决，我要来调停什么，后面那个结论好像大家觉得雷声大雨点小，虎头蛇尾，他自己都解决不了，对他解决不了。对啊，那你看现在整个所谓的这个他发动的贸易战，到现在也是一样，有点虎头蛇尾的感觉，就是好像陆陆续续当有一些他的成果，可是是不是真正能够达到他心目中的这种效果，看起来都不如。我觉得起码是对我来讲，好像是不如预期的。所以回过头来看乌克兰这件事情上的时候，美国跟俄国当然前面他们去做一个会谈，那他做了一个秀给普丁看，可是显然普丁也没有买单。所以这个战略的模糊，其实是我觉得很多时候反而就是给彼此在某些事情上固定的、定期的有一个交代，是我们是有所表现的，我们是在乎的，是关心，但是他是不是要一个很明确的结论？对他们来讲不是那么重要，因为他们可能也没有真正具体的方案可以落实，说我要解决这些事情。所以包括我们刚刚所提到的，不管是在加萨也好，是在现在的俄乌战场也好，全球现在都在等待的就是一个 turning point， 一个拐点的出现。马上回来。2025全球局势必须关注，中美赛局牵动地缘风险，连带影响台海两岸未来。寰宇全世界，关心全世界，权威分析，专业观察，客观立场。每周6日，请您准时锁定，一同关心全球大事的瞬息万变。